这次别再错过了。Hello， 大家好，我查克爸爸。各位，今天呢，原本正在制作彩色超带的 Version 1、Version 2跟 Version 3的第二支影片，结果呢，就这样被这个突如其来的官方影片给砸到了哦。在影片开始之前，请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收看更多查克爸爸影片。本频道的会员机制正式开启喽，有兴趣了解的朋友呢，记得用电脑版的 YouTube 到查克爸爸频道的首页点选加入，了解一下各种会员福利哦。没错，就是最新的彩色超带四五跟 Zero 要开放预购啦。那预购的时间呢，从4月26号到5月27号，只有一个月的时间。各位，这次别再错过了。那先不管呢，这三台呢究竟是多了哪几只新的数码宝贝哦。先把全彩的荧幕放在一边，光是外观。这三台的外观就帅到值得珍藏了。记得当年我们都叫 Version Zero 什么吗？就是白金版啊，还记得吗？当年谁拿着 Zero 白金版的怪兽对打机，谁就是全班最帅的那位。好，我们先来看到官方影片中呢，公布接下来的新的三台彩色超带，分别呢追加了新的数码宝贝育成路线的消息。Version 4风之守卫追加了一角兽的进化路线 ，Version 5追加了一旅团的图吉龙兽进化路线，最后的 Version 0病毒克星呢是追加了伽马兽的进化路线，当然还有新的合体进化数码宝贝，暗黑四天王的木偶兽跟水蛇兽可以合体进化成全新的数码宝贝赛姆诺斯兽，原型呢是来自爱尔兰的神话体系。那它的原意呢，简单来说可以解读为德鲁伊信仰与大自然和谐共存这样。当然呢，接下来的这三台也一样哦，可以跟彩色的初代机子以及今年会发行的彩色神圣计划来做连线对战。我们也可以从官方释出的影片中看到三台的代表兽分别是风之守卫的 V 龙兽、钢铁帝国的机械暴龙兽、病毒克星的神圣天使兽。哇，看到这几只真的觉得超级帅，超级怀念的，而且呢是以全彩点阵的方式呢出现在我面前，香啊，香爆了啊。再次提醒各位，这次别再错过了。接下来的消息呢是把预成的时间缩短了，更符合现在忙碌的我们，可以用更短的时间来享受养数码宝贝的快乐。时间缩短的部分呢，跟第一波是一样的，从幼年期一到幼年期二只要10分钟。就像我上一支影片呢，开箱开到一半呢就进化了。那如果还没看我上一支影片的呢，或是想知道彩色超带的基本功能以及隐藏功能的话，可以点击右上方，或是呢在资讯栏置顶的链接呢都可以看到。接下来呢是幼年期二到成长期，只要半天12个小时，然后成长期到成熟期呢是1天24小时的时间，从成熟期到完全体大约是32个小时，最后呢进化成究极体的时间会落在40个小时。那当然呢，我们也可以利用这一代的合体功能呢来加速进化育成，还有最好用的冰箱功能当然也是必备的。像我上一周去日本的时候呢，白天忙碌到不行，完全不可能有时间来照顾呢数码宝贝的时候，就可以直接使用冰箱功能，这样呢就可以放心的处理手边的事情了。接着呢是备份的功能哦，这次的彩色超带也可以在背景储存一只数码宝贝。这个的用意呢，我觉得主要是有两个，一个是呢，即使我们只买了一台来游玩，那还是可以利用备份的功能呢来进行合体进化。那另一个呢是当我们全破之后，全图鉴收集完之后，或是养出自己最喜欢的数码宝贝的时候，就可以把它给存起来，珍藏起来。好，那接下来呢就一起来欣赏一下目前呢这三台官方已经公布的数码宝贝的彩色点阵图吧。 V 龙兽、花神兽、凤凰兽、一角龙兽、机械暴龙兽、一秒钟电子龙兽、恶霸熊仔兽、无极龙兽、神圣天使兽、钢铁加鲁鲁兽、战斗暴龙兽、奥米加兽、木偶兽、
水蛇兽、塞努诺斯兽、天狼星兽、大角兽、李林星兽、伽马兽。哇，各位是不是彩色点阵画后看起来都超级好看的？是不是已经有一种我好想赶快养到他们啊的感觉呢？对了，官方呢还有释出一张剪影哦。虽然呢这波消息只有剪影还没正式公布，但是呢厉害的各位呢应该都已经猜到是谁了吧。大家有看到更多消息都欢迎在留言区留言，跟热爱数码宝贝、喜爱怪兽对打机的大家一起讨论。最后我想问问大家， Version 4, Version 5跟 Version 0, 你决定要收哪一台了呢？在留言区告诉我吧。